我从安徽合肥来的，14号的时候，然后我们站长说北京那边需要有人支援，然后的话自愿参加。我现在已经是第5天了，到这边，现在的话，基本上可以运作正常了吧。我们在北京有将近18000名快递小哥，最高峰的时候就是我们的快递小哥，因为身体原因，得有7000到8000名左右上不了岗。但是好在我们现在已经把双十二的业务高峰已经都处理完了，目前的运力恢复的都已经很正常。